Hello，大家好啊。那最近呢，诺丁汉大学是喜提全英第一橄榄树啊，所以呢，今天呢刚好天气好，然后也不是很冷，所以我也趁机逛逛校园，顺便看看就是在疫情之下的学校是怎么样的。因为我来了3周之后，其实就在校园的一个小区域里待了一下，趁着今天这个机会，把整个这个 Park Campus 先转一圈。那其实感觉学生们的精神状态其实没有受到影响，比如说学联的后边这个楼梯，每天都有很多学生一起聚餐这些的，啊，整体来说英国人还是比较乐观的现在。而且学校的这个接驳巴士也是一切正常的，就这个 Hooper Bus 可以去到学校4个不同的校区，所以说整体来说现在上学应该是没有任何影响啊，只要你想来，就是都可以来，无所谓。只是学校可能对于这个公共区域的管控会更加的严格。现在英国已经入秋了，所以学校的这些叶子都已经该红的红，该黄的黄。哎，整个学校感觉整体的这个风景还是不错的，可惜就是现在已经攀升到全英第一的橄榄树感染率了，这个确实你很难从表面上看得出来。学校现在加强了对于这些室内场馆的这个进入的管控，包括设置单行路等等等等。但说实话，这也是学校能做的最多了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英国人比较，享受这个自由，所以很难做到很严格的管控啊。其实我的这个 Park Campus，它跟我之前去的那个，沃莱顿公园，它是在一个地方，就是其实学校那边那个门出去就是沃莱顿公园。所以感觉这边话也是一个很大的草坪，感觉诺丁汉这个地应该很多啊，很多做这种大草坪的地方。那边有人在踢球，这个区域真的是我第一次来，感觉这边别有洞天呐。另外一侧就全都是教学楼，但这边就是这种大面积的草坪，感觉这个设计有意思。也难怪，就是说英国人总是喜欢出来，确实感觉心情会好很多，就是这个病毒确实让人比较难以取舍。说实话，学校现在风景确实还不错啊，各种颜色的树啊。我今天真的是特别特别后悔，没有把我的无人机拿出来，因为出门的时候是阴天，谁知道学校这边反而也不能算是晴天，但是确实飞无人机应该还是可以凑合一下。哎，可惜啊，以后还是得更加对这个英国的天气熟悉熟悉。其实能看到，就是学校里面真的没有多少人，所以我也不理解2000个学生确诊他是怎么确诊的，应该不是在校园里面发生的。根据我们老师的解释，是不是我们学校感染数全英第一，而是因为我们学校这个检测数全英第一啊，所以，这个确诊人数多，就是 no test no cases，OK，more test more。Take cases, OK，所以他叫我们不用太担心，那就不担心呗，真的是。英国有几所非常著名的红砖学校，就是这个建筑物是红砖，特别特别漂亮。那诺丁汉大学呢，非常荣幸啊，不在其中之一。所以说，如果这个想看红砖的话，诺丁汉也不是没有红色的砖头啊，但是跟约克大学那些的，确实还是差得很远。那之前就是最近有传言说，就是可能，学校要被关停2周，因为 Boris 他之前向全英的家长啊，这个发誓所有的大学生都可以健健康康的回家过圣诞，现在还有2个月。那虽然说关不关校这个跟 Boris 没有任何关系啊，因为他管不了大学。但是感觉可能按照目前的这个状态来看，特别是诺丁汉大学，最近这个一路狂飙的这个态势啊，估计可能下周就来不了学校了。兜兜转转之后一圈，好像又回来了哦。所以说，其实整个学校不大，人也不多，所以感觉，如果你能确保你在路上安全的话，其实来学校上课也没有什么感觉。反正毕竟学校学生确诊人数，不代表校园内发生的感染的人数嘛，对吧？你看这都没有啥人，去哪儿感染的，是吧？所以感觉其实整个校园的情况也还好吧，感觉跟平时也没有什么区别。走累了，休息一会儿。现在如果是正常的时候，不知道这个国际象棋可不可以玩，感觉还挺有意思的。这是个棋盘，然后有棋子儿。
每次观察这些生物都让我感觉到心情愉畅，就是既忐忑又那个愉畅。忐忑是因为怕他们突然转过来捉我，愉畅的原因说不上来。哎，好了，我要准备回去了，因为这个风太大了，有点冻耳朵。